大家是不是常常在一段行情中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做空价格就往上涨，那直接达到我的止损，那为什么我做多价格就往下跌呢？自由生活，快乐交易。Hello， 大家好，我是全职交易员阿凯。那后面本身是我通过美国券商 TopStep 交易员考试的证书。那大家是不是常常在一段行情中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做空价格就往上涨，那直接达到我的止损，那为什么我做多价格就往下跌呢？那今天就跟大家来聊聊什么是斐波那契。那在影片的最后呢，我会带大家来复盘。那斐波那契这个工具呢，它是来自于一位著名的数学家，这位数学家的名字就叫做斐波那契。那现在呢，很多平台都有内建这样的一个工具，是在对于交易员来说是非常好用的一个工具。那基本上呢，我们今天介绍斐波那契这个工具用法的话，我们会以 ICT 的角度来结合聪明钱的概念来介绍这一套工具。那大家都知道，在 SMC 概念中，我们交易者很重视的一件事情就是折价区跟溢价区。那什么是折价区跟溢价区呢？那大家来看到，这是我的图表。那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图表，我这边有画了一个长方形。那我把这个长方形呢，主要分为两半。那中间呢，就是 0.5 的位置。在聪明钱的概念里面，在 0.5 的上方，那代表说这个价格区间相对来说是较贵的。那再来呢，在 0.5 以下，这个价格区间相对来说比较便宜，那我们就可以在这样价格分割的条件下来去判断我们要做多还是做空。那大家要注意，我刚刚所说的这个价格，它是相对。那什么是相对？相对的意思就是说，当今天的摆动的高点跟低点出来之后，我们可以利用这个高与低点抓出相对是上半部或是下半部这样的一个区域，来判别我们现在到底是该做多还是做空。好，那大家有这样的一个概念之后，我们接着来说什么是 OTE。那 OTE 简单来说，它就是最佳入场位置。那什么是最佳的入场位置呢？那我们该如何来使用 OTE 呢？ OTE 呢，基本上我们会使用到斐波那契的数字有 0.5、0.618 和 0.79。好，那我们接着来看实盘的案例，我们该如何使用斐波那契来抓到摆荡的高与低点？那再用这些数据来结合订单块跟聪明钱的策略来使用斐波那契。那我们接着看下去。好，那我们可以接着来看，这是比特币对 USDT 的图表。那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在这个位置它是一个低点，以及在这个位置它也是一个高点。那在这个位置它也是一个低点，那在这个位置还有一个高点。那很多人常常会见树不见林。那什么是见树不见林的意思是，很多人常常会在这样的一个低点去开空，那很多人也会在这样的高点去追多。那这样子的话，如果我们对于价格没有所谓折扣跟溢价的概念的话，那一般的散户这样的止损是非常常见的一个情况。那我们接着来看斐波那契，我们该如何来使用它呢？好，那在一段上涨的行情中，我们斐波那契的拉法是由左下至左上，这样大家有学会了吗？那我们再把图表放大来看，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我们如果以这一段的低点跟高点的行情来看，那可以很神奇的是，当价格碰到 0.5 就出现了一次的反弹，那接近 0.5 又出现了第二次的反弹，直到这里都还有出现些微的反转。那我们接着再来看 0.618 的这个位置，那我们接着再来看 0.618 的这个位置，一样的，很神奇的是也出现了反转，那甚至是到了底下的 0.79 这个位置，依然的还有出现反转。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提到使用斐波那契这个工具来看黄金分割比例。那在我们交易中呢，我们会把它称作黄金换手比例。好，那我们接着来看，如果我们将这个整个盘整区间框出来看的话，那基本上现在的价格是在哪里？ 0.5 以上。那 0.5 以上代表什么？价格相对来说贵。那这个时候对于交易者来说，要在这里开多的，那我们要去考量在这样的一个价格区间向上走的这样的一个概率。
比向下走的概率高还是低。所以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在0.5、0.618、0.79这样的一个关键的一个价格区间，在一段上涨的行情都是有非常多的交易机会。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再去结合，比如说聪明钱的概念，我们在这里就可以看到很明显的有一个订单块，这个订单块同时它也很刚好的落在0.79，那对于我们来说，它就是一个极端区 ，OK？ 那基本上呢，我在使用斐波那契的一个使用方式的话，我会先切换到天图来看。那天图来看的话，我们就可以很明显的来看到目前最近一次发生的一段行情它是怎么走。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高点它向下走了，那我们就可以从天图的这个 K 棒结构来将高点标示到低点 ，OK？ 那我们接着来切换到4小时的结构来看，那目前呢，价格刚好是在0.5的这个位置。那0.5的这个位置的时候，我们看到在这一段下跌的行情中，它现在目前出现了一个回调。那在这样的一个回调的过程，我们就可以利用斐波那契来参考目前价格相对在这一段行情中的位置。在这个价格的相对位置，那我们是可以进行多单的交易还是空单的交易，使用斐波那契这个工具来参考都是很好的。好，那我们接着来看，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其实在0.79的这个位置，它是有一个订单块的，同时这个订单块它产生了一个失衡区，那价格进入到这个失衡区之后，它曾经发生了一次的下跌。那在这边呢，对于当冲的交易者来说，就是一个很好的交易机会。那价格现在又继续的出现了一个反弹嘛，那对于我现在结合斐波那契这个工具来说的话，我基本上我的交易计划会偏空看，因为最近的一次行情它是往下走嘛，那现在再一次的回调。那我们就来看看在这样2个位置有没有交易机会。第一个交易机会呢，我会看到这里进入到订单块之后15分钟级别的价格反应，以及如果价格下来一次，好，成功止盈了，再向上回弹的话，我会再继续的注意，到了这个订单块的时候，它是继续向上突破呢，还是价格上到这个订单块之后向下走？那这2种可能性都是有的。好，那我们接着呢来看，在我们群友呢有一张15分钟级别的多单，但是被止损了。那当时呢，这位群友的进场位置是在这个位置。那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个位置在这样的一个盘整区间来说的话，我们将高低点标出来，它已经完全的是在相对来说贵的地方了。大家又可以很明显的看到，事实上在它被止损之后，价格回到0.5之后，又出现了一次的反转。那价格到了0.618之后，又出现了一次的反转。所以说我们在交易中常常需要去思考的是价格、位置、条件。那我们是该开多还是开空？这个是我们每一笔交易都是必须要事先去思考的一件事情。那今天呢，跟大家介绍的斐波那契，如果你本身对这个工具还有一些不了解的地方的话，那欢迎呢下方资讯栏可以免费加入我们群组，一起讨论学习。这就是今天影片以上的内容。那在这边还是要提醒大家，投资交易一定有风险。那我们一定要对自己的投资和交易负责。那怎么样负责呢？就是多加的学习，这样子才能够保护我们的资金跟财产。我是全职交易员阿凯，我们下次见，拜拜。